欢迎回来。最新的微电消息，我们告诉您，阿富汗南部的坎达哈省呢，今天发生了一名美国大兵闯到民宅里面开枪滥杀无辜的事件，很不幸造成15名阿富汗的平民丧生。那么后来呢，这名美军被驻阿富汗的北约国际部队给羁押了。那么根据坎达哈省的官员表示说，这名失控的阿兵哥在凌晨三点钟左右离开了营区，他跑到两个村落，闯到民宅里面开枪攻击平民，造成很多人死伤。那么坎达哈省政府呢，也已经派出了一个小组，要专门调查这一起事件整个发生的经过。今天3月11日是日本大地震满一周年的日子，日本政府在国立剧场举行了隆重的追悼仪式。我们看到，除了首相野田家彦，还有呢参众两院的院长之外，就连刚刚动完心脏手术出院的明仁天皇，也特别跟美智子皇后一同来出席，而且他们也发表了演说。另外，就在去年同一时间发生地震的那个时刻，全日本默哀一分钟。日本时间下午2:46一到，东京千代田区的国立剧场内一片鸦雀无声。所有参与这场东日本大地震一周年追悼仪式的与会人士，全体低头默哀，为罹难者致上最诚挚的哀悼之意。这也是日本政府首度针对天灾举行追悼仪式，包括明仁天皇夫妇、首相野田家彦、参院两院院长、驻日外国大使和灾民代表共1200人出席。默哀结束之后，由野田代表政府致辞。他在演讲中做了三项宣誓：被災地の復興を一日も早く成し遂げることです。今もなお多くの方々が不自由な生活を余儀なくされています。野田除了重申政府重建灾区的决心外，也谈到了要将3.11的教训传达给后代子孙。最后一点则是不要忘记感谢的心，尤其是来自海外的各项协助。继野田之后，明仁天皇紧接着发表演说。上个月18日，明仁因为狭心症进行了冠状动脉的绕道手术，上个礼拜才刚刚出院。尽管他的身体虚弱，却坚持要参加这项追悼仪式，鼓励灾民朝复兴之路迈进。被災地の今後の復興の道のりには多くの困難があることと予想されます。国民皆が被災者に心を寄せ、被災地の状況が改善されていくようたゆみなく努力を続けていくよう期待しています。明仁天皇夫妇的座位也特别安排在离灾民代表较近的地方，因为顾虑到天皇的体力，明仁在演说结束后就和美智子皇后提前离席。这次公开露面的时间比原先安排的缩短了一半左右，而宫城、岩手和福岛这三个重灾区也分别有彝族家属代表上台致辞。其中福岛县代表村冈美空的演讲听来格外令人鼻酸，他的父亲是当地的消防队员，为了救人牺牲了自己的生命。私も父と連絡が取れず、心配でたまりませんでした。数日が経ったある日、父は変わり果てた姿で私たち家族のもとへ帰ってきました。一年过去了，对灾民来说，失去亲人的痛苦并没有随着时间的经过而淡忘。以及新闻华林综合报道。在一年前，这场3.1的地震呢，引发了福岛核电厂的核灾。今天，核电厂四座机组所在的这个福岛大熊町，特别开放了警戒区，让灾民们进入到这个地方来哀悼。另外，我们看到因为核灾饱受批评的东京电力公司，今天在他们总部面这个前面有非常多示威人士聚集，他们强烈要求必须废核。海浪一波波涌来，远处一片阴霾，这样的天来遥祭亲人格外悲凄。不管是媒体还是居民，为了防辐射，大家都包得密不通风。这里是福岛县的大熊町，第一核电厂的1到4号机组全在大熊町境内。核灾发生后，町内10000多人全数撤离。由于是警戒区，平时不能随便进出，这次是特别准许20人进入，短暂停留几个小时，举行追悼仪式。这位前来哀悼的73岁阿嬷，先在地上摆了3束鲜花，
转过身来看到原本的家园被海啸冲毁到只剩地基还残存，即使已经过了一年，悲伤的情绪仍无法释怀。福岛会从先前富庶的鱼米之乡一系变为残破的废墟，核灾的杀伤力恐怕更胜地震海啸无情的肆虐，所以对当地民众而言，核电厂已经成了诅咒，不去除不能翻身。今回の原発事故で全てを失ってしまいました。11号，来自全国各地的16000名群众聚集在距离第一核电厂只有60公里的福岛郡山市，召开废核大会。他们提出了两大诉求：第一，核电厂退出福岛；第二，全面赔偿灾民的损失。原発はいらない。东京则是出现了反核示威，在这一端，民众排成人链包围国会。那端也有人拉布条举标语，在东京电力公司总部外聚集抗议。民众认为，就是因为东电处理不当，才会让核电厂辐射外泄情况失控，酿成大祸。其实过去一年，反核人士就经常到东电门口示威。三一地震届满周年的这天，更是要再来抗议一番。安全安全って言うんですよね。で、それはもう本当嘘ばかりで。何すんか殺してきたか。民众在门外激动抗议，里面的东电员工则是在下午2点46分海啸发生那刻同时默哀。东电社长从福岛当地透过视讯向社会致歉，他表示将会在这个月内决定是否报废福岛县内全部10座核电机组。民视新闻杨群综合报道。再镜头回到国内，今天是日本福岛核灾满一周年的日子，在台北、台中的反核民众们，他们大串联上街游行来抗议。这个抗议活动当中，除了模拟说核电厂辐射外泄，许多民众都是扑倒街头，象征没有人能够幸免。另外，我们也看到有同学们，他们把自己的照片改成遗照来表达诉求。另外呢，在兰屿达悟族人，他们也上演了行动剧，要求迁移岛上的核废料厂。听到核电厂辐射外泄的警铃大作，台北车站广场前大批民众瞬间倒地，象征核灾来袭，没有人能够幸免于难。今年日本福岛核灾一周年，台湾反核民众没有缺席。我们现在开始默哀一分钟。日本时间下午2点46分，数百个环保团体替福岛核灾罹难者默哀致意，更大声表达反核四、核灾、核废、核电归零的立场。有人打扮成八家将驱逐核子魔鬼，还有学生把自己的照片改成遗照来表达诉求，而艺文界也现身力挺。我们在享受了这么多便利之后，我们真的要开始思考，我们要用什么样的态度面对我们的环境，面对我们的地球。在一个人口密度这么高的情况之下，我们到底有没有面对核灾风险的能力？就那个可能的风险，我们到底能不能承受？我觉得答案是非常清楚的。我爱核一，我爱核一，核废料滚蛋，核废料滚蛋。长期反对核废料兰屿达悟族人也穿上传统服饰，上演行动剧，要求放置岛上16年的核废料厂尽快迁移。谁用的核废料自己处理，不要再跟原住民开玩笑。反核四行动，台中数百人同步串联，拿着百合花在台电公司前抗议，更有人穿起防护衣来好好讽刺一番。就算是，其实他就是在核灾，就算救灾，那些人穿这些防护衣啊，最后还是有可能会受到辐射的污染。核电好像很少会出事，可是，一出事了，这就无法再解救了。全台民众发出怒吼，要政府正视核能危机，别让福岛的悲剧在台湾上演。民视新闻综合报道。三一震灾周年的今天呢，日本交流协会他们播了广告，表达对我们台湾的感谢。这个广告影片当中有三一当天出生的新生儿，有渔民，有木工，还有新闻工作者他们的生活情形，用这样的方式传达出托台湾的福，我们变元气了。另外，我们看到也有在台湾的日本留学生，他们发起了谢谢台湾的活动。去年的大震災から日本は1年にわたる冬を経験しました。でも
心の中にずっと覚えています。あの時の皆さんの温かい支えは、今私たちは一番元気な笑顔で大きな声であなたに伝えたい。どうもありがとう。饱受三一大地震摧残后的日本百废待举，但是他们说不寂寞，因为有台湾人伸援手。その間、台湾の皆さんから義援金、励ましのメッセージをいただいて、おかげでなんとかこの1年を過ごすことができました。不管是木工、新闻工作者，或者曾经无法出航的渔夫，一年后的今天，他们都重新出发。台湾感謝。ありがとう。台湾ありがとう。台湾ありがとう。同志。こうしてまた新たな再出発もできることになりました。皆様本当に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台湾ありがとう。卓志播影片感谢台湾，日本交流协会也在各大报刊登平面广告。感谢台湾各个阶层、各个年龄层的友情支援，让日本以活力再现重生。心悲しくて言葉にできない。不止日本官方，还有在台湾的日本留学生，看到台湾第一时间帮助自己家乡同胞，也特别回到日本，带来满满的感谢信。这支 MV 是三陆地区的海啸灾民邀请日本歌手松尾一彦翻唱，由日本知名音乐创作者小田和正慷慨捐出的歌曲《无法言喻》，并且配合日本各地区民众感谢的画面剪辑而成，说不出口，无法言喻，他们诚挚感谢。台湾人的心情无非讲感动，谢谢台湾。民视新闻综合报道。再来这次要谢谢我们台湾哦，这一位在台湾经营拉面店的日本人，他的名字叫工藤直树，特别举办了这个感谢的活动，只要当天上门的客人就送你一张折价券，这个折价券上面呢还有工藤先生亲笔写下感谢台湾的字样，这么特别的这个做法让很多消费者觉得真的很窝心。感谢你的莅临本店，欢迎再来。日本吉拉面店长用一口不太流利的中文站在门口鞠躬感谢客人光临，顺便贴心送上一张折价券，门口也放上立牌告示，而这一张折价券是为了感谢台湾人去年在日本三一强震时及时援助特别送上的小礼物。感觉很有意义啊。怎么说有意义？是因为刚好是今天，然后还有很直接的回馈给我们台湾人，所以让我们觉得还蛮高兴的。觉得不错啊。怎么说？就是有互相，就是有交流的感觉啊，就是互相帮忙。虽然只是一张折价券，但最特别的是每一张折价券上头都有工藤先生亲笔写下的感谢台湾字样，而他这一写就是500张。来自日本的工藤先生回忆311当时天摇地动，日本地区一片狼藉，台湾部分彼此及时大力援助，他感念在心，现在有机会来台开拉面店，希望借由实际行动回馈台湾人。那一店里面很多的事情帮助日本人，所以我只想表达感谢的。感谢台湾在311当时对日本伸出援手，工藤先生选择在311届满周年这天举办活动，就是想用自己的方式谢谢台湾。感谢台湾。民视新闻陈建宏、孙东甲台北报道。谢谢台湾。稍后回来更多的消息，我们告诉您，这五位七年级的学生呢，他们为了宣导环保，他们穿着美国电影当中的队长服，还手拿盾牌，骑着中古机车环游台湾。他们说，这么做是要拯救地球。